动福。一个有善心的人，他整天想去帮助别人，因为他有善良的本质和慈悲的根基。每个人都有善良的本质和慈悲的根基，但他们不一定肯帮助别人。虽然他们可以和别人和平相处，但是没有想要去帮助别人。所以自度是帮助自己，度他是出来帮助别人。学佛人应该知道，当你觉悟的时候，更应该要帮助别人。虽然自己平安，要让别人也能平安，这就是菩萨的慈悲。所以能够帮助别人的人，他一定是守戒和慈悲之人。心中无佛无悟性，愚痴离泥很接近，没有慈悲忍辱心，怎懂佛性无我心。佛法上讲次第要圆满，次第就像台阶，修心一步步往上走，境界一点点往上提升。所以修心有次第，就是有一节节的境界，一直走到它境界圆满。这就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无上正等正觉。修心当中，如果走偏了，不精进了，不能忍辱了，就像走台阶摔跤了，这就被称为不圆满的次第。所以学佛人要有境界，境界能够让自己的悟性释放出能量，这个能量会让你开悟，让你想通。如果你觉得这个世界最后一切都无所得，那你也就无所谓了。圆满次第来修心，小乘大乘齐修心，善良本质现爱心，越过障碍烦恼心，平安是福忍辱心，度化众生大愿心。这个世界上有很多人没开悟，想不通，就是因为他没有一种力量帮助他解决很多现实生活问题。其实这种力量来自于佛的六波罗蜜精神，心中要总想着菩萨保佑，正能量就来了。师父曾经讲过，我们不单学佛，而且要懂佛。懂就是理解，懂佛就是理解佛的心。你要用内心深处的这颗佛心来帮助你自己，让你解脱，让你理解苦空无常的人生。如果有些人不理解佛的心，这种人活在世界上是一个麻木之人，也是一个不懂伦理纲常之人。用现在的话说，就是一个没有悟性之人。所以师父让你们学佛，要心中有佛，你才能明理，才能心中
懂得佛理，你才会碰到事就想得通。人间无常是常态，喜乐无常是心态，明争暗斗是变态，学佛修心好心态。懂得佛的忍辱，你就能够把佛常放在心上，你就懂得佛的慈悲，懂得佛的戒律，你就不会生出贪心，碰到问题就能够化解烦恼。所以我们不管碰到什么事情，要学会化解，烦恼化掉了，业障消掉了，我们的心才能进入空性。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凉冬雪，南归雁，红尘烦恼须了断，脱离红尘永相伴。